我只有半个小时，停好车等我。同学们啊，这个题型都看一看，说了多少次了啊？变了个花样就不认识了是吧？记吃不记打，看一看啊，死背公式是没有用的。要学会灵活运用，好不啦？哎，魏老师啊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一下啊。哎，那个，我叫一下楚宁，他家长来了。啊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哎，楚宁，去办公室。哎呀，下课了，那个学习委员，你去把我办公室的卷子拿过来一下。啊，老师，我想上厕所啊。你怎么这么多事的呀？哎，老师，我去拿吧。啊，好，好，好，你帮我去拿一下，就在我办公桌上那一沓啊。好，我知道。哎，你赶紧去吧。嗯，真是的，那下课啊，啊。我说你这脑子究竟在想什么啊？马老师说你几句，你还敢回嘴？哎，好了，这位家长啊，不要激动啊。哎呦，那老马，嗯，这小子就交给你了。哎，放心吧，以后要是不听话呀，你随便打啊，不要客气。哎，不能这样啊，教育孩子啊，不能搞棍棒教育那套，那都是以前的陋习、啊。对对对，您说的是，您是文化人，那。多麻烦您操心了啊！哎，好，放心放心，来，老楚，那不送了啊，谢谢，慢走慢走啊。
哎，苏月，我有件事想问问你。什么事啊？就是楚宁最近是不是遇到什么事儿了？哎，对啊。你说呀。大人说话，小孩别唱。他爸让他出国留学，不愿意去，结果俩人闹得关系挺僵的，因为这事儿挺不开心的。我出去一下。哎，看看人家这同桌，学着点儿。啊。那没有喝过的。你怎么又来了？来看我笑话的。你有什么好笑的？你上次被我泼豆浆才搞笑呢。嗯，你家里安排你出国留学的事情我知道了。苏慕远那个大嘴巴告诉你的吧？我自己的事情我自己都无能为力，你就别费心了。别人确实帮不上什么忙，只能靠你自己。不过我没想到，除了你，你弱爆了。不然呢？换做你，你能怎么办？六岁那年，我父亲因工伤去世了，我妈妈也改嫁了，没有把我带走。我从小就成了无父无母的孤儿。那个时候，我就跟我奶奶靠着我爸爸的赔偿金相依为命。我奶奶从小就告诉我，人活着要有骨气，所以，我从来也不服输，也不服软。像你这么努力学习，怎么还考来新中啊？应该考上衡中也没问题吧？中考那年，奶奶也离开了。我也想过放弃，所以考试没发挥好。家里的变故对于小孩子来说就像天塌下来一样吧。爸妈离婚的时候不想上学，只想跟着我妈走。青春叛逆期嘛，那个时候我听到过最多的一句话就是，这个女孩还这么小，身边就没个大人，没人管，肯定是废了。每当听到这些话的时候，我心里就暗暗发誓，我要活成什么样子，由我自己决定。说实话，我真挺佩服你的。我也想像你一样，把未来掌握在自己手里。为什么不行？虽然我们的家庭环境不同，但是本质上还是一样的。我不甘心活成他们口中说的那个样子，而你，如果你甘心接受家里的安排，你也不会像现在这样苦恼。因为我曾经也有短暂的迷失，和你一样。不过，我清楚，你应该也同样的不甘心。我是不甘心，我也想靠自己，证明给所有人看。只有你，如果我从一开始就认命了，我现在应该就不读书了吧，我们也不会成为同桌。而你难道不想通过自己的努力把命运掌握在自己的手里吗？好，那从今天起我们一起努力，把未来掌握在我们自己的手里。嗯，现在几点了？
自己看。丑妖你，你干嘛拍我们那么多丑照？我就试摄像头。你给我删了，快点！饶命！删了。错了错了。咱们是不是该走了？被人撞到了才尴尬。那怎么了？咱们在补习呢。孤男寡女，多不好意思。哎，这里面是不是还有人啊？哎，明明听见有动静了。